今仔日我想要调整家己的心理，而且嘛发现讲，其实无遐困难。就是咱人上大的敌人其实是家己，吼，为安怎呢想咧？就是足济你会想讲，怎会失败？上大的原因是伫家己的心理。毋过，逐个佫想讲，应该是别人决定的，别人要安怎决定，别人有敢讲无敢讲，吼，无就是即个环境，吼，有舒适、有成功的条件，迄拢是在人的，在环境的，变做无法度讲，会看着家己敢有力量，决心家己拢是替互人决定的。毋过，我即摆有发现讲，其实我会当讲去调整家己，这是上好的方式。为安怎咧？因为别人安怎想环境，吼，安怎环境真正家己嘛无法度去甲伊，就是讲即个环境安怎生吼，咱无法度去改变即个环境。毋过会当讲吼。伫即个环境内底改变家己，吼是要安怎看待？所以讲，这是上忙的一条路，就是改变家己的心态，家己的心理。哦，这是安怎咧？就是我有发现讲，我翁捌讲过，讲为安怎吼，你拢无足惊，家己讲家己诚好，意思就是讲。你真正诚好，毋过你决心足惊讲，甲家己想甲诚好，讲家己诚有价值，为安怎咧？你有即种想要想要糟蹋家己的心理，哦，我迄时阵讲无啦，我哪会本来即个环境，本来即个别人就是无互我即个成功的条件，无用即种。看我看遮重，这就是别人的因果。我敢若是讲，因为别人会看我无幸，我变做讲一个受害者安尼尔。哪会是我家己的因素？毋过即摆想，其实是真正安尼，就是毋敢大笑，毋敢欢喜，足惊讲会失望会失落。毋敢甲即个人生想伤过头好。举一个例，就是拄伫写册，我就想讲20当前伫写册的时阵，凊彩写的，变做拢诚侪人看，拢互我足欢喜的。20当了后，就是顶几年，我嘛伫写册，我嘛是。充满希望讲，真正的家长嘛是有人会欣赏。毋过尾仔真正发表的时阵，发现讲逐个有趣味的拢是别人写的小说，毋是我写的。迄个时阵就想讲，就是我甲一切甲想甲伤过好势。变作失望，而且无法度接受即种期待伤悬。结果即个实际上差诚济，家己就变做讲，会着就是有即种差别，家己无法度接受，就变做讲甘愿讲看家己较无安尼。标准较低，囥遐低，家己去甲家己讲对啦，就是无人要看，我就是无即种才调，就是甘愿用即种心理，做一个有预防针，互家己到时莫想伤美好，结果结局差诚济，就变做讲。我甲即种心理当做一个生存的条件。有时就是讲，学台语我就想讲，我即摆决心讲甲诚好，诚有气口哦，袂歹毋过
就会有一寡人吼，就讲话较直接，讲你台语是毋是搁长伫学啊？搁无足顺诶，搁安怎？即个时阵我着足失望诶，讲我甲家己吼想甲伤有坎赞其实我搁差足远诶，安尼应该是拄开始着想讲我着是差足远诶，安尼着袂有即种即种实际上互人去讲我讲甲无啥好，我无法度接受，变做这就是我就是莫有期待，定定讲对啦，我就是做普通诶一个人，我就是学物件较含办，着甲家己想甲足含办诶，想讲做啥物代志哪有遐好康，其实这就是违背身心灵，身心灵即个学问是伊要讲诶，就是讲你爱甲物件想甲诚好，你较有法度会去改变你诶现处时诶状况，因为你诶信念会去影响你真正拄着诶代志。毋过着变做讲有一种想甲伤美好、伤过头，无烦无恼，伤过头乐观，变做讲替这拍精神，讲原来是安怎？为着要预防家己伤过头臭屁，着家想甲足歹吼，想讲想甲遐歹到时，就会讲对就是遐摆嘛袂讲有即种失落失望毋过即马想想诶，这就是会一直进伫即种较悲惨较悲剧、较失败诶即种心灵内底，无法度找着欢喜。我是想讲袂要紧我来试看觅，就是讲对明仔真好大家其实拢对我印象嘛真好当然伊有一个现实，现实有可能我若讲无做天真诶就是会当讲去判断讲即摆诶人有可能以早会想讲我若开喙讲台语，逐个会讲这个人就是咧救台语会对我较友善。毋过实际上诶状况，可能逐个讲这个人哪会晓中文讲遐好，结果搁超工来讲台语安尼怪怪这是实际上我拄着诶状况，就是济人诶心理。毋过咧，这应该是我诶训练，讲这对我袂无影响，因为我无要去学别人，我要做一个我知影我要做诶代志是啥物，而且我明白家己诶价值，我是要做安尼诶人，所以讲毋是讲做黑白去想讲我要去做众人拢期待、众人拢认同，因为我若安尼想，有缘是互别人去决定，毋过别人诶心理、社会大众诶心理，毋是我会当去决定。即个环境是即个环境是对啥物代志较要义嘛？有缘毋是我会当去决定。毋过咧，我会使去想较有路诶，就是别人有即种心理，我无的确爱认同。我会使认同我家己，我知影讲，有可能大家甲我想诶无共有人会想讲，就亲像讲我想我伫学爸母话，有可能爸母会欢喜兄弟姊妹会配合，毋过实际上是逐家拢会甲你感谢你安怎讲台语无安尼讲这爱讲华语会拄着诶颠倒是即种状况，就是讲
若台语无好，逐家嘛会嫌。啊，真正你伫拼势学台语，逐个嘛另外一种意见，讲啊，毋免讲台语啦，这哪有啥？就变做讲，我即摆爱做诶，就是别人安怎想，拢甲我无伫代。我想诶拢是讲，我会快乐。我就是转变诶，即个较乐观正向诶想法，毋是想讲，别人会感觉诚好、诚认同，毋是去想讲幻想讲别人诶反应，是讲想讲我会愈来愈好，就是甲我家己有关系。而且即个好，就毋免讲是别人认定诶好。我若有进步，安尼就是好。我会晓写台文，虽讲逐家想讲写台文做做无做无啥，而且足奇怪，就亲像讲看着有人伫写甲骨文，写几千年前红楼梦，迄个时阵的迄种文体，逐家嘛袂讲这人伫复兴中国文化足传统的哦。有可能是伫遐笑讲哪有即种人，足少数的，敢找有伴？若讲我伫写台文，逐家共款有即种心理，所以讲我会乐观，我会正向所想的毋是想讲逐家反应会偌好拄偌好，是想讲我就是有价值，我安尼做毋是去望讲有一天逐家理解，逐家欢喜，是想讲有一天我家己会欢喜，而且我诚贤，亲像讲我想着一个方法，就是家己用台语来讲日记啊。这看起来无啥，毋过我若讲做甲足欢喜的，一个人嘛做甲足欢喜的，实际上这就是一种诚好的精神。若讲拢无人去看，我若拄开始就想讲，这无人去看，这无啥，因为爱别人理解，这毋是我想，拄仔来讲就无差。所以讲爱调整的是调整讲，别人有认同无认同，有爱看无爱看，拢毋是我想要伊的代志。我要伊的代志，就是我看我家己，要安怎看我家己。我诚贤呢，以前拢毋敢安尼想，想讲若家己想讲足好运呢，足贤的，足顺的，会有讲变做讲想甲诚好，有一天会足失望的，即个梦会醒起来，互家己感觉诚痛苦，就袂需要讲啉酒醉的人醒起来讲搁爱面对伊共款艰苦的生活。毋过即摆就是想讲，毋是安尼，安尼是一种惊吓。为安怎会惊吓？因为我期待的是别人的反应，是别人的看法学落。我爱家己分互清楚，就是别人安怎想，我无法度控制。毋过嘛，毋是讲家己想甲拢无啥拢啥物拢袂晓，安尼较会得到安慰，因为别人嘛无甲我想甲遐无限啦，遐无点嘛，无看我遐无点，安尼变做有淡薄仔满足，讲我嘛无遐，嘛无遐无点。其实毋是安尼的做法，因为安尼的做法就是看家己无搁足认同别人，足欣赏别人。这条路行袂通，我嘛行过。即摆就是爱做一个转变，就讲我安尼做足有价值的，毋管别人安怎想。有一天这就是为着未来家己，会去
多谢即摆家己讲哦，佳在你即个时阵有做即项代志，你若无做嘛，无人会去做，而且别人可能短时间会安尼想，啊，毋过别人安尼想安怎想，这对我来讲嘛无啥，吼，因为我所爱面对的是家己尔，就亲像讲我若写小说、写册，拄开始我就为着讲要互大家看欢喜的，啊，我写的册就是为着别人去写的，吼，即个剧情啊发展，佫有就是较商业化、大众化，互大家看甲欢喜。毋过大家看了嘛会白记啊，可能短时间是有大家会去反应，啊，毋过写的物件有可能毋是我真正想要安排剧情，家己想要讲的话，敢若是讲要互大家看甲欢喜。啊，毋过安尼，等大家袂记，啊无就是讲看的人愈来愈少。我永远是受着别人的控制，吼，别人的反应会甲我，对我来讲是差足济，安尼就变做讲永远会痛苦会失望。就是，毋过我若今仔日去转换，我是为着未来家己，即摆家己，就是讲我写的小说的内容是家己喜意的，安尼遐长的时间，家己安怎看安怎想，拢足欢喜的，就是家己欢喜，毋是讲别人欢喜较有价值，啊，家己欢喜这就是叫自嗨，这啥物价值拢无。现出世的社会是真正安尼想，就是讲你爱有商业，你爱有大家甲你抱，变做你的物件爱得到别人的认同。若是你家己安尼做甲足欢喜的，结果大家拢看无听无，也无就算是看有听有，毋过就是无爱看。亲像阮翁就讲我写的即个小说啊，写的内容就是伤过头黑暗，伊看袂落去，毋是无好，就是看袂落去尔。毋过我若甲这当做我这作品的价值就伫遮，无人要看就无价值。安尼我就是看家己看伤无啊。我家己爱写爱看，敢毋是上要紧的。所以即摆我嘛会使大欢喜笑，感觉讲足美好的，我永远会使有即种感觉。毋过条件就是讲，毋是去幻想讲，别人会甲我肯定，亲像讲我即摆伫学台语，我会使家己想讲，以后我讲甲愈叫，佫会使写册内底足济台语词，安尼运用较诚好，我当然会当安尼想。毋过我无法度去幻想讲，到时会着顶，到时会逐个人拢相齐要看，相齐拢要讨论，讲我的名逐个拢知影。我若是即种幻想，当然就是有差别，就现实就毋是安尼。毋过我若想互清楚，甲智慧放入去，就是讲虽讲即个人有可能即个台语的口说，毋是讲毋是即种大众听了会足欢喜、足新鲜，拢相齐要来学，毋是即种路数的。毋过咧，即个人做的代志，就是我对家己来讲，我真正足拍拼，做诚济代志，写台文、学台语，了解足济词，去参加足济团体，去为着去进入即个环境。未来我当然就是会足欢喜的，而且会讲诚好，就是好甲毋好，若是家己来讲就真正好，你毋免惊讲
以后家己会讲，这嘛无啥吼，因为家己诶心理会当控制。啊，毋过别人吼，伊趣味甲目的食，这著保底卡。所以讲，莫甲家己诶期待吼，著甲别人诶想法、看法吼绑做伙。哦，啊，当然安尼著会使提早欢喜。哦，以早诶想法吼，拢是想讲爱别人有肯定，安尼我较会当欢喜。啊无，敢有啥物通欢喜？哦，亲像讲，我若去家教去学台语，我若今仔日期待讲，即个老师吼，即个先生讲哦，其实你有才调哦，其实你有天分哦，啊，其实你诶基础诚栽哦，哦，你是阮教诶学生内底即个程度袂歹哦。我若爱等即句话，我较会感觉讲有价值，较会讲快乐，较会欢喜。安尼真正是吼，就是无法度啦，除非讲我真正是学甲5档10档，毋过我阁挑过伊去挑战较初级诶。安尼当然逐家讲遮尔比较比拼，当然我是程度较好诶。毋过我诶目的绝对毋是安尼啊。若安尼，家己就是伤过头依赖别人诶反应，吼，即种得到诶成就甲欢喜嘛是假诶啊。因为我嘛会想讲，敢会是人伤好，啊无就是伊诶学生程度拢伤歹，啊家己嘛会怀疑家己。所以讲，若毋望别人诶鼓励，别人诶即个批评啊，抑是学乐，较做我家己诶成绩单仔，安尼实在是无通啦，袂通。我嘛长久以来拢是行即个路线，即摆嘛知影真正袂通。我即摆爱做诶，就是我安尼做是有价值，我就是一步一脚印，豆豆去做，豆豆去学，豆豆加强，而且会当训练家己写台文。有人会去感觉有价值，无价值，别人拢甲我无关系。未来我会当认同，而且上了解家己诶，就是未来诶家己。亲像讲，现主持诶家己嘛共款啊。因为有诶人伊就是听即个台语听甲足济拢是愈愈叫诶台语足老诶台语，所以伊听我诶当地学，伊毋知影讲我拄开始讲甲哩哩啦啦，即马是进步真济。有可能别人就毋知影我诶即个过程，就看袂着即个价值。就算别人会讲你真正有进步，我嘛是会讲进步尔，进步是比以早搁较好。以早可能伤过头烂，安尼伤过头含慢，安尼嘛袂欢喜。就是讲，若是爱别人讲啥物话出来，我较会欢喜；抑是讲会甲我刺客，我会无欢喜。我会就是变盘，讲对我家己诶即个价值拢替变盘，安尼拢是假诶，拢是诚无好诶即种即种世界。毋过今仔日我若会当讲我感觉我讲啊诚好，诚在理哦，而且嘛运用一寡台语词入来，真正是袂歹哦。家己对家己诶价值家己对家己诶学乐，其实才是上要紧诶，而且会长久。家己嘛袂去犹豫讲，敢毋是会讲客气话尔。所以讲，所以这拢是会当去好好调整，互家己正做一个爱笑
家己感觉家己吼诚好，是行第一个足正确诶路，嘛是做诚有价值诶代志。就毋免去等待讲有倒一个有目睭诶人，有要义台语诶人，等伊去学落。其实拢毋免安尼，我就知影讲，我就悄悄啊去紧我诶方式，紧我学台语诶方法，去改善啊，去看啥物方法是上有帮助诶，家己替家己服务，家己去甲家己学落，嘿，安尼较是上好行诶一条路。以早诶路实在是坎坎坷坷，等待别人施舍，真正是伤过头坎坷，嘿，就是安尼。